林志颖同框杜德伟是让不少粉丝非常惊喜。他们两位男神也都纷纷在网络上抛出合照。让粉丝最惊喜的是，林志颖已经49岁了，杜德伟62岁，但两人外表近乎毫无改变。冻龄的外貌呢，是让不少人都很惊呆。林志颖更发出两人年轻时的青涩模样，感性写道：“不管20年、30年，永远会是互相默默加油打气的挚友。” 有聊不完的话题，看着彼此向前迈进。杜德伟也感叹呢，命运曾经将两人紧紧系在一起，近乎呢是每天都想要相见，但又没有原因的分开了各自过着自己的生活。有种非常熟悉又陌生的感觉，一晃就是20年，真是奇妙的人生。90年代的两位少女杀手再度相见，让粉丝们也兴奋不已。